好笑吗？大家都在夸可爱，就你不说好笑。这就是美人废，哭嘛。Hello， 晚上好。确实。吓死我了，这玩意儿。晚上好。你太可笑，爬，无语了。拳头真的硬，哼，无语。好的，注意安全，晚上好。我从睡醒开始，到现在，我才忙完。你告诉我怎么做那400个动作？没有拍片啊，因为我又不是骨头痛，我是。今天的眼不是，就是为什么？不一样，今天不一样。我只是有一点点不一样。嗯，就是那个叫什么？我只是那个。这是耳朵，熊的耳朵。对。我只是那个。今天这是新买的眼影。肌肉疼。对。什么？哎呀，我跟大家讲一下就好了，很简单啊。就是你平躺，然后膝盖就是立起来，然后做臀桥200个，对，它就叫臀桥啊，不是吗？以一个健身的人来说，就是以我的了解，它就叫臀桥。另一个动作就是趴着，然后手放在背后，然后用腰部发力，然后抬起你的上半身，离开，让你的上半身离开那个床，就是这样子嘛。然后再慢慢的放下来，那那就是这两个动作，对。对呀、啊，我就是那种双十一开始，双十一感觉双十一已经过去了，双十一还没开始，对，就是双十一还没到。每个动作200个，对。我没有再下定金了，因为我没有钱了。那不是趴着能叫仰卧起坐吗？趴着哪里是仰卧起坐啊？好像并不是特别需要它。晚上好。对，今天的口红是橘色的，口橘。所以我把日用品那些已经买了，然后剩下的就是其实不是必须要买的东西。然后发工资第一个时间把钱给我妈存了，然后。我不知道那个动作叫什么名字，反正我知道有个动作叫臀桥。腿还麻吗？好像好多了耶。嗯，晚上好。就是很饿，看来工业怎么还能不饿，对不对？滚！发工资前我兜里连个位数都没有，好吧？谢谢八元村糖果，也不能说没有。就是我早上买奶酸奶，晚上好，谢谢志宇送的糖果。给钱的时候，它显示银行卡余额不足，我当时跟那些钱都崩了，然后我就去我的余额宝里面，因为我存钱在余额宝里面嘛，去我的余额宝里面把钱拿出来，然后我就拿了3.5块出来买酸奶、后面我就突然想起来我有一个同事嘛，我就在想他怎么还没给我发货，然后我就去联系客服。趴着抬起上半身没有东西压着腿嘛，好难哦。很难吗？我发货，他没有送到我这里来，他又寄回去店家那里了。然后上个月的事情，我自己也不知道。反正我那天那做的时候觉得还好吧，没有很难。这个店家也不知道头饰被退回去了。然后他就说很难吗？说可以给我再发过来，但是我要自己付运费。我说可是我为什么要自己付运费？因为我觉得还好吧。给我又不是我还行，我没有拿。推拿吗？我不要了，我退款。然后就好痛哦，那我说算了吧，反正货在他们那里嘛，就直接退了我货，就我就有钱了，我就有90块钱。甩燕飞，没有，手不在上面，手在背部。然后在我发工资之前就有钱，如果我手里然后我就给他转运费，他寄过来，因为那个头饰还是蛮可爱的。平板支撑要是动作不规范的话其实很伤腰，没有这个就是就而且我的床太软了，不适合做平板支撑。我不在吃东西啊，不然嘞。我觉得现在的蚊子都就是进化了，他们已经不能吃水了。谢谢朋友小将送的柠檬水，吃什么？吃全麦面包抹了黄油。而且今天我们不是网吧换了一辆新的大巴车，然后那辆大巴车因为要上味道嘛，
哇掉，好像不止一只蚊子，好多蚊子。散味道嘛，然后就开着窗开了一个晚上，结果我们今天上大啊，全是。对，就是很饿。然后面包是我自己的，然后接受了灰灰的投喂。没有，不是痛车的大巴车。对，一个小蛋糕。东西都已经坏掉了，我们换了一辆。不知道好不好吃，我觉得一定很好吃，就还没吃到。是我在吃东西，你知道吗？吃东西啊，那个蚊子。不好意思，有点粗暴，把你撕开了。对，这个蛋糕蛮可爱的，只是我吃不到，你没有勺子，我只能把你撕开了，不好意思，宝贝。谢谢 VYQ 送的糖果，谢谢向天空飞翔 LI 送的巧克力。等一下，等一下，我先吃饱。有种我爸爸做的蛋糕的味道，让我来尝尝。嗯，就是有一种我爸做的味道。回头叫跟爸爸。嗯，很淡味道，是我喜欢的甜度，对，就是没有很甜，对。嗯，好好吃哦，好吃。嗯，好好吃哦，不错不错。这是小蛋糕，灰灰自己做的吧，应该是。然后他刚好我回去，然后他来在走完，然后我说嗨，你怎么在这？然后他说嗯，他没说他要干嘛。嗯，就走过去，然后我说你怎么从这边走啊，你不是这边，你怎么在这边啊，你不是另一边的吗？然后对，然后然后他也没有回答我的问题，然后他就说啊，前面我做了小蛋糕，你要不要吃？然后我说真的吗？他说对啊，我去拿给你，然后他就把它拿过来了。还有蚊香的商家吗？嗯，还好吃哦。嗯，不错不错，好吃。我真的不能理解，可以可以，满足了。蚊子蟑螂只能回谢谢爱吃马迭尔的小哥送的恶魔头饰。嗯，对，我觉得甜品对我来说的就是一个标准，就是首先好吃是必然的，对吧？然后第二就是它不能太甜，你知道吧？然后第三就是卖相也要很不错，然后这三个都占了，对，很不错很不错。就是我吃的太急，有点被噎到了。啊，但是说句实话，以我的消化能力，我估计下了播我还得煮个面。对，我经常就是播，我一边直播一边吃东西，吃饱了明明，然后喝水也喝了很多，然后下播之后哦又去煮了一个面，还吃完了。对，直播煮面可以吗？煮面也没什么的，对，真的。谢谢好像不是好像送的恶魔头饰，对，早晚要直播一下，不，现在吃不下，现在吃不下。哇哦，谢谢 Cool Sky 送的皇冠，谢谢谢谢。谢谢他的火花送荧光棒，谢谢吃不小韩送的荧光棒，对。对，哎呀，我现在不饿，我现在吃饱了。我现在就是说吃饱了，对，煮面，就是其实，嗯，看煮什么面吧，对，有些面是属于速食面，就是其实泡是可以解决的，但是只不过是我是觉得煮呢会比泡味道好，对。我就想画的精致一点。对，对。那我们来下来就要说说选歌的故事吧，对，主要是哦，也就让我有一种我要很就是首先我们来先说说 X 基因到底是怎么选出来的呢。嗯，就是其实一直都有提到这首歌，对，就是说嗯
是大家投票投出来的嘛，对，然后就是大家集思广益一起然后呢就是投了这首歌，而且我们队也没有跳过嘛，对，大家对这首歌就会觉得说没有跳过那就尝试一下什么的嘛，然后就最终是选上。大扣爆选歌的原则不就是说就是扣爆吗？对吧，那这首歌对吧，那这首歌就非常的合理。对，至于我的梦琪为什么落选了，那是因为这一队早早的就把梦琪交了上去，因为上一年我们队先交的梦琪，但是后来我们队不跳了，他们都觉得很惋惜你知道吧，他们队就觉得啊，一直我看你就是你们队选了，所以我们队才没选的，谁知道你们最后不跳了。对，上一年他们表示很惋惜，他们今年火速的去交了梦琪，然后这个今年我依然在为梦琪而努力你知道吧，然后我就，但是我对，就是因为我在三角带一嘛，我就总会就是听到，对，然后知道他们选了这首歌，然后就我再提也没有这个必要了你知道吧。对，然后说哎，今天这首歌就是其实我们很早以前就是这首歌就是在我出道之前我就已经学过这首歌了，对，它本来是我们的偶言 1.0 然后对这首歌的感觉也是觉得说还可以吧，对，它是我除了第一只兔子以外应该是学的第二首还是第三首歌吧，然后后来是因为说要跳老歌，就是那个就是非原创的老歌，所以今天这首歌才被就是淘汰掉了。对，然后我们对选这首歌的最大一个原因还是就是觉得一是没有跳过，也是而且在这边就是 GNC 这边都没有跳过嘛，就大家就觉得很不错啊，这首歌是一个很不错新的曲目的出现，然后加上他 call 也是很对，所以我们就选了这首歌。对，谢谢脆弱母灵这一期送的权杖，谢谢。主要就是因为 call 比较大，而且就是说没有什么 call， 真的吗？作为插曼你不要骗我，笑死！就是我们有看过一个就是那个 call 的教学 ，X 音 call 的教学，然后就觉得还蛮 OK 的，对，这样子，对，然后大家就选了这首歌，对，然后。然后光轨为什么会选光轨这首歌呢？这个理由就是非常的简单。真的吗？我被骗了吗？可是就是大家就是说觉得就是看到了 call 那个 call 的教学，然后又觉得这首歌没有出现过，对，然后就选了这首歌。每人给我送一个皇冠，我看你们还猜什么？光轨什么情况？这个理由可能有一点。就是大家觉得有一点点不知道该怎么，就是康轨的理由就是说因为国庆那段时间就是大家学太多歌了，已经有一点记不住了你懂吗，然后大家说那我们选一首又能 call 爆但是大家都就是基本上大家都会的歌曲吧，然后大家就写了光轨。因为光轨就是说八班，我们对八班人比较多嘛，然后因为我之前然后我也是之前有学过，对，然后就是说就是说大家有点学不来了那段时间嘛，然后就选了光轨，而且那段时间不是大家有生日啊什么吧太多事情了，就说学一首大家都基本上会跳，就选了光轨，而且光轨的call确实也挺大，没错，对，就是这么一个理由。对，不良示范嘛，不良示范其实我们都跳过这首歌，谢谢九九送的柠檬水，但是为什么没有选不良示范呢？因为大家说就是之前我们队特殊公演的时候有一次是什么答谢你知道吧，我们队的答谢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就我们队有一个就是团体奖的答谢特殊公演，对，然后那时候我们队就已经跳了不良示范，然后呢由于这首歌当时候就是我们队的人就是
就是记不来，你知道吧？就是觉得它又绕又没有规律，然后就是它简单，但是它没有规律，然后大家就是觉得，就是觉得说很难记，所以大家对这首歌就是那种哦，不行不行，对我们队就是对。但是后来就是八班跳了吧，就觉得还好，就现在就大家就都会跳，就还好。可能是他们，反正就是光轨嘛，就是除了 S 金以外的另一首歌，就是说，选了一首八班的歌，因为就是，选了一首大家基本上都会跳的，然后排起来又简单，不就是不用大家多学的歌曲，对。国庆期间不是有答谢嘛？本来有答谢联合跟 Cobalt 嘛，然后我们这两个联合公演的原则都是这样子，一首新的歌曲，就是排起来没那么简单，就是比较少见或者是没有跳过的歌曲，然后另一首就是跳大家都会跳的，排起来比较省事的歌曲，就是联合的时候就我们队就是对。下周也是，下周联合也是一首就是大家都跳过并且很熟比较熟练的歌，另一首就是有人没跳过有人跳过的歌，对，就这种就会减少一点负担嘛，就不是两首都是新歌的情况下，对。对，怎么大家已经知道我们要跳联合要跳什么歌了吗？ 笑死。对，不良示范我很喜欢啊，对，但是光轨好那个好拽，我老是还行吧，也、yeah, 对。然后UNIT 的选曲呢，就是大家也是集思广益，对，就是对啊，我觉得我们偶言抠爆，偶言比抠爆要抠爆，对，欢迎大家明天晚上来看我们偶言，因为我们偶言的歌单真的很不错，对。对啊，我们偶言的歌单就是爆下来大家都会惊叹的程度好吗，就是那种就是了解的话，你看 GNZ 驾临、勇气重生、钻石呐喊、最后的钟声、海风的请柬、我们的风、爱的回游鱼，除了蒲公英不怎么能抠，蒲公英和蜘蛛不怎么能抠以外，其他的歌都是可以抠的，对，北极光，我们是偶言，偶言当然用以前的歌啊，对。然后我们来说，UNIT 的选题就是说，大家就是大家提出来嘛，对。他说啊，我觉得这首歌扣很大，那就说出来说出来。然后大家报完歌单之后，我们就会开一个投票的那个东西，然后就是选三首，大家每个人都投三首。然后呢，这三首歌是我们最终投票出来的最高的三首。然后就是这三首歌投出来之后，然后每个人再选择去到自己想去演绎的 UNIT 区里面，然后就人员分配完之后就可以，然后再按公演顺位排一下该 UNIT 的顺位，然后就可以各自开始排练啦，就是这样子。有没有觉得可惜的歌？有啊，梦琪。黄晨对梦琪真的有一种莫名的执着，你知道吧？对，我对。我对口声大没有误解，对，我对这个没有误解，我知道什么叫口声大，对，但是再说，怎么说呢？但是投票投出来的哦，有没有觉得可惜的歌？大哥，我觉得除了梦琪吧，还有可惜的歌，对，就是就是落选的有两首歌还是很喜欢的，就是《素》和《亚特兰》，对，这两首歌也是我们在我们队非常。呼声很高的歌曲里面，对，本来就是我们本来选的是叉基因跟素的，对，然后对啊，就是觉得亚特兰就是跳过嘛，但是我们那次跳的是也是 Cobalt 吗？我们跳的不是 Cobalt 吧，我们不是 Cobalt 跳的吧，亚特兰我记得是亚特兰是在是 Cobalt 跳的吗？我怎么记得是联合跳的呢，就是我们哦，不是我们队的达西跳的吧，是 Cobalt 跳的吗？我们队难道跳的不是骑士序曲吗？上一年 Cobalt
上一年我们跳的其实是序曲，不是跳的亚特兰。然后，那个素对，三千零，我有点记不得了，其实对。但是就是说，那不是说要跳素嘛？然后我们觉得素可以摆那个，就是摆用荧光棒跳就很带感嘛，对，就是。但是后来就是觉得说 S 基因然后和一首大家都会的人比较多的歌曲嘛，所以就是素就默就对就对，所以就变成了光轨。对，明年一定不是，明年我也要继续为梦琪努力，我每一年都要为梦琪努力。要是下一年下一年还选不上的话，我可能就有资格。实在不行，那年夏天的吻也可以，对吧？那年夏天的吻有对口，中间有。其实我这儿有很多歌都很不错的。会很脚趾抠地，因为不是都是很多蓄力曲，那不好嘛，对吧？其实是我们也是觉得说，抠爆就是大家跳就是。在抠爆跳过的歌曲就不再跳了，就比如说重力啊，我们就跳过，陨石啊，剧场女神啊，这种我们跳过的话就再不会一直拿出来跳嘛，我们肯定会换一些歌，对吧？这里能抠的歌这么多，对不对？是吧？未来天空，等一下，拿个。拿个纸哈。我的音很深，很简单。我之前跟你们讲过，记下来了，开始拿记下来了，明年就用上。我的笔呢？提前一年备战，笑死。未来新航路吗？也是 OK 的，但是就是怕他们八班跳腻了，可能觉得说，虚构者感觉也能扣，确实，对，哦，和新航路很像，哦。Okay。我不是八班的，但是八班的歌我除了晨光不会跳以外，我其他都会跳。没想到啊，对，八班的歌我都会跳。对，我真的就是除了晨光不会，笑死了。因为带艺带的多了嘛，然后学的歌又是比较多，然后就。八班确实基本上都是很能抠的歌，对。哦，我之前还有说去就是我去找过合集，说什么塞纳和爆抠歌曲什么的这种，我看到 B 站有合集的，对。患有引力和因为喜欢你的抠是不是也蛮大的？我印象中。这两首都是属于单曲，对，就不是公演曲，好像抠也还可以吧，那两首我印象中，对吧？我之前跳什么 Day 2有那首歌叫什么？哦，遇见最初的美好。对，遇见最初美好，我觉得他call声也很大。对，那个叫什么有鱼啊？对，那首。我们一直是重新排啊。对吧？对，有鱼正有鱼，好的，那我没有说错。无法感受每欠最初的美好就蛮好抠的感觉，心愿是不是也还可以啊？因为
因为我好像我的那个惩罚是跳 owner， 哎，起臀开始冒泡了，下次跳 owner。怎么大家都想我跳黄耀文章啊？讲久了要被人说我们拖时间。生日没有这首歌。说这样子。好，黄楚英第一次为生日公演揭秘。表演坑爹，我给大家表演我的九。好吧，也不算第一次。第一次是说我有四首歌，第二次是说好没有不会跳黄耀文章。没有啊，我原本是想再玩一轮的，但是。工厂哦，有一次就是方琦要干嘛来着？他是要。夏天来了吗？反正就是有什么的，然后他说要跳公主号，但是后来改成了王子殿下。对，本来我是要帮他助演来着。我控制了，我控制不住。黄耀文章可好磕了，真的假的？懂吗？讲的是有一个人控制我。下次一定，下次一定，下次一定。哇，谢谢彼得东送安生叶，谢谢。今天蛮好的，我也觉得今天很熟。什么 Black Baccarat 吗？我拉票跳过 Black Baccarat， 怎么这个单词都打不对啊？ Baccarat， 虽然我念的也不是很准确，但是它不是这么拼的吧？阿巴阿巴可还行啊。那你女装定了？什么？王子健，谢谢我的乘风破浪的歌单 ，Honor， 心愿，遇见最初的美好，能做你的女友吗？和最后的钟声好像都还可以，挺能抠的吧？能做你的女友是不是也蛮能抠的？是吧？我印象中是。反正就是他就跟我科普到我快睡着了，是吧？夺冠的话安安不难说，我不要干立这种 flag。夺冠的话安安要双马尾，怎么样？他就那天问我说你看了没，我就说我没有看，然后他就开始跟我科普。我知道。可以可以，写下来了，换一个歌单吧。你的爱情。对，我不学做官。打妹哦，打妹。串烧，确实，我就很想搞串烧，但是这次没有。笑死，大家都被首歌洗脑了。这次不串烧，我这次就是四首歌。这首歌洗脑。什么歌单？谢谢你，你比送的糖果，谢谢。
这是我觉得近几年来最好听的他们的单曲了，对，也不近几年，是近几单来。没事，作者还是没什么的，对，选歌吗？没有了。还有什么？这就是啊，而且其他队的歌单比我们交的要早很多，对，就是相当于就是说帮我们排除了一些，但还好。主要就是梦琪，对，又没选成，每一年都在为此努力，我已经为他努力了两年了，没努力成功。因为平台不缺人了，没有新车乐了，上周就是新车乐了，白学那么多单位了。明年一定，明年他要是一发通知，我就说绝对挑莫奇，笑死。但是我也不能。就是不是说一定就是报，就是那么报上去，怎么说呢，报吧也得就是大家队里投票什么的同意，对不对？我也不能说冲啊，对不对？我冲我一个人跳吗？哦，我懂了，跳 unit， 实在不行就跳 unit， 我们改编，对不对？就是说最后我们梦琪还是大哥落选了，然后想一起跳梦琪作为 unit 的，就一起来 unit 吧，然后就是我跟李珊珊带他跳梦琪，等于我就是说不是没想到，我没想到，不是什么青春乐，我的青春乐不需要哭，想跳我跳完了滑稽，哎，我原本生日梦也要跳滑稽的，但是我忘记Unit 确实蛮比大哥要难选的多，我觉得。我是真的想跳的，有没有？去年啊，温布顿，我是不是没有在 Cobol 跳过啊？我记得重组跳，但我不是在 Cobol 的时候跳的，我只是在重组的某一场跳了，对吧？明年一定，所有东西都是明年一定。快写下来，快写下来，明年一定。跳两场的肯定不是高爆，跳两场的是普通的重组之一，对，跳一场的才是高爆，所以温布顿肯定没有在高爆跳过。好的，明年一定，明年一定。笑死，所有都是明年一定。我记得对，有一场韩月是去考试，然后就跟我们冰冰。对，好多明年一定。对，我就不信这歌单你们还选不出。从明年一定变成明年不一定，所有都是明年一定。巧克力蜜语，哦不对，巧克力之吻好像扣也挺大的，对吧？我还挺喜欢《巧克力蜜语》这首歌的，对，但是一直都没有找到合适的机会跳，就是说，但我很喜欢这首歌《巧克力蜜语》，忘了他怎么唱了，但是他就是很好听，喜欢。去搜一搜《巧克力蜜语》怎么唱来着，《巧克力蜜语》。
对，我知道拿个小盒子，但我不记得怎么唱了。巧克力蜜语说，当你面前，我都温习了好几遍。闭上眼。好。哦，想起来了。告诉我爱情的秘密，还有关于你的消息。从那天以后，都没再遇见你。等待你的回应，自言自语像个神经。我早已经乱了情绪。啊，说起这个我就无语，对自己无语。今天一件事情，我今天不是新听那个四号位嘛，然后四号位不是有一句 rap 吗？就是那个 talking to me 啊，那句 rap 的歌词是这样的。你还要有防线，不要那么肤浅。若若无，若即若离，若隐若现，才是杀手锏，对吧？然后呢，我昨天看了一天了这个词，而且我就嘴瓢子，我觉得这太难了。不，我念了好久好久好久。然后我今天连走那个位置，我都在想着那句词怎么唱。好家伙，我一上去非常自信的往前走，就来了一句：“不要那么肤浅。”救命啊！我说 ，girl， 我当时候就是不要那么肤浅。然后我唱完这句之后意识到不对了，然后我又来了一句不要那么肤浅，就是因为本来的词是你还要有防线，不要那么肤。然后呢，我就是先唱了第二句嘛，我就回不去了，我就上去不要那么肤浅，不要那么肤浅。太无语了，对自己无语，对自己无语。他本来就是这个调的，他本来就是这个调调，这不能怪我哈。rap 就是一种，我真的太无语了。然后我，而且你知道现在就是开麦嘛，就是非常的明显，就是说。被自己好笑到了，真的是不要那么肤浅，不要那么肤浅。你还要有防线，不要那么肤浅。若无，若即若离，若隐若现，才是杀手锏，是这样唱的，你知道吧？我真的一开口就是不要那么肤浅，我就再来了一遍，不要那么肤浅。如果有下次，我一定努力唱对。太无语了。rap 就是有调，但是就是说它的调不是那么的，对吧？我真的今天被自己好笑到了，自己唱完自己都想笑，把我自己给唱回去了。不要再说我 rap 的事情。来，我们来听。我真的，我今天啊，身体有点困了，因为今天早上已经起床了。怎么能唱成这样？对吧？还行吧，明天不用早起了，但是也不能说晚起吧，明天11:30起床，然后跟他们打车去剧场。好难，主要是我今天真的就被我真的上台前我还在那里，你还要有防线，不要那么肤浅。我在那里练的嘛，然后一上去，救命啊！救命！太难了。怎么我最近的歌都是非常令人嘴瓢，就阿巴阿巴阿巴个不停的，对。明天 unit 也是阿巴阿巴个不停。对。哦，明天我要助演完才出去拆盘哦，所以大家可能要稍微等一等，对。就是说，就是子欣的节目在
第一个，我助演的在他第一个，就是意思就是说他是第一个，然后我助演他的节目也在第一个，就相当于大 MC 之后就是我，对，就是我们的节目了，对。然后我明天可能不上大 MC 了，对。我明天可能不上大 MC 了，我就下去换好衣服，直接接那个吧，因为，哦不对，也可能上吧，我不知道，我明天看看吧，问一下姐姐，对，因为应该因为那个，对，我明天我是不是如果我上的话，我是不是可以站第一排？我的三角可以站第一排讲 MC， 还是上，看看情况，明天对。然后瑞子是第三个嘛，然后我助演瑞子的节目在瑞子的第二个，所以就是说助演完了，然后我换好他们后三手的衣服了，我再去外面拆盘，然后差不多了我又回去，等他们生日环节结束我就回去跳后面三手。对，然后明天晚上就是一整场，明天有一首 Unitor， 然后大哥就说每天的 Unitor 也是一个嘴瓢 Unitor， 对，就说还就是耳麦的收音就是不好嘛，不然一定就是啊宝宝就是听的我就是还是说你们看不懂我录的那个抖音。其实我觉得有时我耳返里还蛮大声的，只是可能那耳麦收音真的不好吧，所以出去大家都不怎么能听得到我的声音。对。然后他们不知道我要录什么，说哎，给我录个抖音，你就笑就可以了。然后我就找了他们，每个人就很好笑。可以去看一下罗涵的表情，超级可爱。安的抖音叫小安的被窝。我水喝完了，再喝明天就要肿了。我偶言我在纠结是半扎还是全扎，对，因为我就是很纠结。我想 unit 之前 unit 和前四首都是半扎或全扎，对，然后后面跳完 unit 再把它拆掉。Oh my god， 这更是织女，那一天都不是。啊，偶然的造型就是跟没有造型一样，对。大哥为什么一定要有声呢？我大哥一直都没有声的。我相信他一会儿就不打了。对，因为我当他面跟别人录了。今天我就亏。嗯，播到十分，因为明天要早起，就不播那么久了。对，可以明天就可以播久，但是今天不行呢，就明天要早起，明天10点出发呢，就是要靠咖啡续命的一天。对，明天是跳完三角跳偶研呢。谢谢 SD 拿猫送的糖果，谢谢非常呱呱送的柠檬水。哦，我要给你们听那个。哦，说起这个，就是说我那天不是在那上声乐小课吗？那天怎么还有人在说我打嗝？哦，不对，打哈欠呢。对，我就坐在那里打哈欠，弹幕居然在数，我在那里把我看笑了。希望你能自己感受到。是你。真的，我就在那打哈欠，然后弹幕就说，我刚想说几个了，我说，
看得这么清楚的吗？我月底如果我没钱，那你身上肯定也没钱。因为电视机上飘着弹幕啊，那么大一个，我还能看不见？说一个礼拜没有了，200，要看缘分，看我200出不出门。我不出门的话是可以活的。真的，我都打了好几个，其实数少了，我那天打了7-8个吧。是去吃饭。然后他没有钱了，我们上声乐课都是有电视机的，电视机就是直播画面投上去的，然后你们的弹幕非常的清晰的，对，我们可以看得到弹幕的，笑死，以为看不到，没事，还想象我们都能看到大家的弹幕，对。然后就是上声乐课，大家有时候就是听着就没事嘛，但也没不能玩手机，然后大家经常就会看弹幕，对。主要是上学那个手机是要交上去的嘛，然后交上去的话没有东西玩了，然后就大家就会开始看弹幕，对。然后我们老师经常说看这边，笑死！就我们老师。所有请假了的肖像都是我的衣食父母。明天下午就微卷吧，晚上做到底是全扎还是半扎，不知道，好纠结啊，就是说，但是我们以前全勤奖都只有200-300，就是好像去年是半扎，没有，对吧？我一个人，8个人，我们队有5个人，我们队好厉害。我多高？是的，很难的，其实真挺难的。我就是我上个月有一天是想请假的，但是我当时我靠着这个全勤奖16，全扎就是马尾啊。对，现在确实。谢谢大家都把我身高抱得这么高，谢谢。我没有说多少，但是这次的我没有到163.5，没有两个发电，就是这样子给大家演示一下，半扎就是说这样子，就这样子就叫半扎，就是扎一半叫半扎。全扎就是马尾，就是全部扎上去就叫全扎，对。然后如果没有记错的话，我们其实是有两个全勤奖的，就是如果你这一个月，对啊，我163.5啊，没有迟到，然后没有，我看着像1.7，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就是163.5，我可能就是看上去显得高嘛，瘦瘦高高瘦瘦，被扣了钱的成员的钱里面平分给所有拿了全勤的人。上次那个卷卷，你说很蓬松那个卷卷吗？我是打算 unit 和前，就是 unit 和前四手是做半扎或全扎，然后后面就散下来。对啊，我们就叫他。对，所以我们其实我没有打算扎全场，扎全场我的头就在痛。哦，没有直播成，哦，那个卷卷，那个卷卷，嗯，确实。那个卷卷就星期天再说，那个卷卷就星期天见好吗？明天做小卷卷，对。谢谢三生是送的柠檬水，谢谢。我不知道，我好纠结，我有点纠结，就是说，就是要戴一条项链吗？姐姐说不可以戴一条项链。我上一年是半人扎。就是说扎起来就会显得整个人活力很多。谢谢铁铁送的糖果。哎，我们队的人也没有很矮吧，我们队人身高很平均的，我们队一排站在一起就是这样子的，就是非常平，基本上就非常平整的一条线，知道吧？我们队也没有这样子，对，我们队身高真的很平均。反正今天就是姐姐就一直说要扣钱，我说没事没事，就只是块钱而已。很好笑。为什么我的脸给人很高的感觉？耶稣鞋什么耶稣鞋？不过公演上面就是，如果你穿鞋子穿错被扣钱，或者 NC 讲太久被扣钱，这些是不会。谢谢大家，都觉得我有170加。对，我也希望我可以170加，笑死！
可是因为可能是因为我脖子长吧，又显得我整个人高，对我来说，笑死。基本上每个月都拿，就是脖子长，钱会进，但是不会。明天穿什么呢？明天能不能降温啊？能不能提前降温啊？能不能明天就给我降温啊？我不知道穿什么衣服了。我想穿长袖。我只到下个星期降温。哦，我做手术那个月就没有。毛衣，想穿啊。就是说想穿毛衣，我没有穿长袖。就是说，想穿毛衣卫衣了吗？我明天穿长袖，但是穿薄薄的长袖。对，就是不知道穿什么衣服了。嗯，谢谢人民的小人马送的巧克力，谢谢。对，我说开到16就开一个小时，大点了，对。拜拜，大家都喜欢我随便穿穿，是不是？因为精心搭配都不好看，没有随便穿穿那么好看。拜拜，拜拜，拜拜。有一个月有挺多蛮多人全勤，然后那个月大概就只拿到100多。明天见哦。对，虽然说我已经说过这句话了，但是我还是再说一遍，请大家珍惜明天的三角。对，谢谢灰鸡送的糖果，谢谢，拜拜。如果没记错的话，拜，晚安，明天见哦。